今年度的高补考呢，最新的名额已经出来了哈。今年的名额创20年新高，目前的预计缺额的话呢是3758人。为什么说预计呢？因为每次高补考在考完结束之后，会再做第二波增额录取。我估计今年的缺额应该又在创纪录。过去呢，曾经有到6000多个缺的一个情况，我相信今年的话，应该有将近突破到7000人以上。所以，如果把握到这一次考试讯息的同学，应该都有报到这一次高补考的考试。那如果你没有把握到，没有关系。以目前的缺额状况，通常来讲，年终的这一次的高补考的缺额呢，会影响到地方特考年底的考试。我相信接下来的各类公职考试的缺额都会创下历史的记录。那为什么这样子呢？主要的原因都是目前来讲的话，政府体制在改制啊，在过去我们常听的5都，再加上目前的1都，哪一都呢？桃园市刚改制成直辖市，这样的一个职缺自然就释放出来了。所以换言之，在多缺额的情况下，你的考试成功几率相对就会高。那你会说，老师，那个多缺额这件事情会不会一直延续下去呢？我必须要跟同学讲哈，这个事情是这样子，因为公司如果人已经补齐了，就不会再补了。目前有缺，代表这公司还需要再补人，短期内应该有机会，但长期来说，一定是补齐了就没了。所以换句话讲，如果你能够把握当下104年、105年2次的补齐缺额的机会，我相信掌握大职缺的一个考试机会，是你现在要马上着手准备的。那以目前来说，大类科来讲的话，比较有机会的，相对我们可以去报考的，第一个建议同学可以投入以下几个类科。第一个，一般行政。好，这个类科基本上是一个大众化的类科。很多同学跟我讲说，好多考生在考这个类组。那我个人建议，如果说你本身在公职的体系当中找不到你想要的，而你本身也没有特殊的专长能力，我建议同学从这里下手是最快速的。原因是去报考同学都从0开始，谁练得多，谁练得广，谁练得快，他的上榜率相对就会高。好，第二个类组建议同学可以投考人事行政。这个职缺来讲的话，这几年在高考体系来说都非常多哈。OK， 好，人事行政这个类组适合谁来考呢？我建议同学，如果你过去在学校所学，属于管理科系的同学，都可以来报考这个人事行政。原因是考试科目跟你所学的非常接近，你只要复习即可上手，成功率相对就会提高。第三类科比较属于商科族群来考的财税行政。这个类组呢，一直都是在公职考试里面缺额前3名的类科，今年缺额也没有非常的少，而且是相对是多的。那财税行政适合谁考呢？当然财税系、会计系都是可以投入报考的。那其他类科呢，建议同学可以就相关的考试讯息去了解。最重要的不是你喜不喜欢这个类科，最重要的是这些考试科目你能不能上手，你能不能着手准备，在短期内创造分数，如期上。